当电视机出现这种故障，很多朋友都知道啊，现在我们弹歪就能解决问题。但是具体该怎么弹，我们很多朋友现在也有资料了，那么经常也给我发信息问不会。今天一个视频给大家讲清楚。那遇到这个出现这种横线或者说这个没有图像这种故障，我们打开这个电视机之后无非就3种情况啊。第一种情况就这样，这个地方有一个逻辑板，那上边从咱们主板上有一根排线过来到逻辑板上，然后从逻辑板然后有2根线到达咱们屏幕上面，这种是比较常见的。那么还有一种情况就是它这个从主板上面过来确实有一根这样线，但它中间这个地方没有逻辑板的。那这种呢，我们注意看这个边板上有2个这样的芯片，然后中间这个地方有个过桥排线到这边边板的，那么这种的其实它的逻辑板是集成在这种边板上面的。那么还有第3种情况，那就是这根排线直接从这个主板上面有2根排线到达这个地方，那么这个上面也比较干净的，那它这个逻辑板电路就放在这个主板上这一块，那么这些元件就在这儿。那这3种情况其实我们都是可以通过技改方法进行修复的。在这里有个问题需要大家注意，那就是我们在技改的时候，你不用看是什么品牌的电视机，我们只需要看它用的是什么型号的屏幕。也就是说，我们看这个逻辑板，每一块逻辑板上它都有字母和那个商标。那比如说咱们这个屏，那它这个逻辑板在这个地方放着，我们看这个逻辑板上有一个这种的标志这样的一个标志。另外在这个逻辑板上还有一个屏型号，在这个地方是 V500，那么这种的就是咱们奇美的屏幕。那如果用的是这种逻辑板，那它就是 AU 屏，从这个旁边的型号和芯片上面的字母都能看得出来。那如果你遇到这样的逻辑板，那就说明这张屏它用的是奇美的屏幕。那如果你不会技改的话，那就翻开给到大家的资料，我们看这个上面写的，从咱们这个书里边86到90是 AU 屏，那我们翻到这个地方，我们会发现这里边有这个技改的案例。虽然我们平时在维修的时候遇到的它有各种各样的不同的，但是我们也可以参照这个书上的一个品牌的，它都差不多。再比如说我们如果是遇到这种逻辑板，那我们可以看到这个上面也有型号，那么它上面写的是 LG 后面一个型号，那它就是这个逻辑板的型号，说明它是 LG 的屏幕。那么这种的 LG 的屏，咱们也有 LG 的一个技改方法，那就是翻到咱们资料的这个目录，有这么多。我们看到这个书上从15到咱们38全都是 LG 的技改方法，以及技改完之后去干扰的一些方法。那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参照咱们这个书本上面找到差不多对应的进行技改就可以了。那比如说我们还遇到一些华星光电的屏，这个 ST 开头的这比如说 D04 的，我们 D07 的以及各种的。那这个时候我们也可以到咱们这个书本上找到咱们华星光电的，那么从45到这个69页，那么这都是华星光电的一些技改方法，我们按照这个里边进行技改就可以了。如果咱们遇到一些你不认识的这些型号我们这前面也有一个给大家介绍不同的这个开头字母以及商标，它用的是什么品牌的这个液晶屏对照这个上面找也是可以的。总之就是咱们在技改之前，我们一定是先看屏幕的品牌，找到品牌之后，我们再来对照书里边找到差不多的这种技改方法进行技改就行了。如果技改完之后有干扰或者效果不好的，那我们也可以通过修改这个上边 VGH、VGL 的电压来进行修正。那 VGL、VGH 电压都是在这个电路板都是有的一般的它上面有标志，如果实在找不到，我们就注意观察。那么这每一个逻辑板上面它都有2个芯片，一个是处理图像信号的，那就是这个大个头的，那就处理图像信号的，还有一个电源 DC 芯片，那就你看这个小芯片旁边有非常多的这个电感线圈像这种的，这就是电感，那么这就是 DC 芯片。我们常说的 VGL、VGH 以及 VAA 电压都是从这个芯片产生的。看这个 DC 芯片旁边还有几个电感，那它就是这几个电压的储能电感。
那如果我们在这个本上找不到的情况下，在它上边也能测量得到啊。那如果我们在维修的时候，你开始没有氮排线的时候，你测量这个 VGH、VGL 电压它不正常，但你把这些排线断开之后，它就恢复正常了。那一般的就说明咱们这个频边板它有挡漏的。那这种情况一般的我们通过弹歪它是可以解决问题的。那么如果还不会的，我们按资料对照或者是给我发私信都是可以的。